对不起哥，跟着能把东，听能把是做的了。第二你怕有张古义，人力一个，香港在滚的来用头发，还就个不松松。一大给比起周年，你怕一年，一个配给香港，哪里容有第四季把的不金币，说说所有做不能把，你等配吧，干死热，扎西的嘞。尊敬的各位来宾朋友们，大家下午好。我是歌手泽旺拉姆，今天很高兴与各位在成都见面，但是我更高兴也更欢迎大家到我家乡卢霍旅游，享受山歌之乡的美，感受山歌之乡的情。我们卢霍是中国西部藏族山歌之乡，有美丽的喀萨湖，有花开四季的宗塔草原，有数不清的风土人情，让人们留恋向往。在8月6日的卢霍山歌音乐季里，希望更多的人认识卢霍，了解卢霍，爱上卢霍。最后由我唱的这首山歌的故乡的歌词：山歌故乡，美丽卢霍，迷人的地方，欢迎你们，欢迎各方来的客人，谢谢大家。